哇，清晨的圣林线，呜呼，耶！吃早餐呢，这个早餐也很棒，糖醋排骨、韭黄跟金花椰菜，还有稀饭。它这边的早餐中西式都有，因为还有什么包子啊、面包啊、生菜沙拉都有。因为太冷了，所以我没有一次拿很多，然后吃完再拿，这样子菜才会温温热热的。今天是好天气，很幸运，刚刚吃完早餐了。今天要去走快山巨木步道，是往观雾山庄的这个方向走。步道再往这个方向 go。哦，这里有个地图，我现在在红色的这个位置，然后要往粉红色的蜜月小径走，然后再接到咖啡色的快山巨木步道。那整个走下来大概会是4公里多。单程大概是2.5小时，来回大概5小时。指标很清楚，快山巨木步道往这边，我看了一下评论是说都是阶梯上，所以说比较吃小腿的腿力。然后明天要来去走这个真山步道，今天先走快山巨木，这边走楼梯 ，Go。我这次真的太偷懒了，不想带太多东西，所以也没有带登山杖。我看一下，其实这个要是要下来的话，要用登山杖会比较好下。今天就只能靠2条腿了。哦，巨大的倒木，哇，慢慢会变成养分。巨木，刚刚听到很大的声响，感觉像是比较大的动物躲起来的声音。它怕我，我也怕它，因为那个听起来很像是至少是4条腿的大型动物。不要让我遇到台湾黑熊，我会怕。沿路都听到很多动物在逃离步道的声音。刚刚真的听到一个很大声咚隆，真的是有吓到，肯定是4条腿的，跑得很快的。先前看麦岛的熊纪录片，黑熊来了，哦靠，好多声音，真的很吓人。其实观雾地区也是台湾黑熊的主要栖息地之一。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希望我没记错。然后观雾还有观雾山椒鱼，然后所以森林里面会充满很多小动物。我没有带熊铃，我不想要遇到台湾黑熊。即使我很爱台湾黑熊，我现在有点抖，因为只有我一个人。沿路都是倒木，我先前其实有做过一个梦，就是梦到爬山遇到台湾黑熊，这是一个很奇怪、很有趣的梦。耶！继续讲刚刚台湾黑熊的故事。做梦梦到台湾黑熊，然后我就在梦里一直跟自己说：不接触，不喂食，不冲突。在梦里一直跟自己这样说，然后一直逃，哦，逃跑的梦好累啊，好喘。走完了
刚刚那条是蜜月小径，这条果然很适合度蜜月的人来啊！我自己一个人都可以这样子疑神疑鬼的，觉得很害怕。情侣来应该会很好玩。那上去就会接快木巨林步道，快山巨木步道。真的就是楼梯耶！我觉得刚刚那个地方比较好玩。也不到，哇！今天天气很好，太幸运了，可以看得很清楚。那下面不知道是哪里耶？这个步道修整得很整齐，四平八稳的，没什么问题。这样子一直蜿蜒下去，很美耶。刚刚的蜜月小径比较让人会疑神疑鬼，因为有很多动物的声音。这里就是很多虫鸣鸟叫。走，小心滑。嘿，好。鸟鸣，听一下。哇，好可爱哦！这个松果，这样子真的落地长出松树来了。原来是这样子长的，会这样子啪炸开，然后长根，然后开始长叶子。标示的很清楚，现在4K，我才走了1K， 慢慢走。这条步道很好走，不赶时间。轻松愉快的慢慢走，来享受这座美丽的森林。看我走路都不会喘，我真的走得很慢。先前拍影片的时候还会这样，走这条就完全没有这种很急促的呼吸的声音。我走到巨木群了，这里编号的很清楚，1、2、3、4号巨木往这边，第5号看起来要爬要往上爬很高哎。我先去1、2、3、4，这边还有地图来看巨木耶！哇，这是第1号巨木，你看它的身材跟旁边的树比起来。旁边的树好苗条啊！第1号巨木看了解释，它的树龄大概是2000年呢。哇，2000岁，2000岁的树，哇呼，开心开心！哇，你看旁边的树比起来，真的是太苗条了，帅！看完1号巨木，要去看2号。要走一段路哦，从上面一直蹦蹦蹦蹦蹦下来。哇，这是2号巨木，你看旁边的树对比起来，真是苗条。2号，哇，树龄估计也是差不多在2000年左右。
好帅呀！好想跳下去抱一下，不过不行，我们要遵守规矩。啊，这棵树好想摸哦，忍耐，忍耐，太美了。看完2号，现在要去看345。345的话，就要这样子咻咻咻咻咻沿路爬上去喽。4号神木，嘿，我怎么会跳到4？山怎么不见了？我刚刚沿路走上来没有看到山呢。哦，山在哪里？但我已经没有力气回头找了。缘分。第5号神木，哇，非常的威武，哦，太美丽了。走完神木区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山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竟然漏掉了。但是我已经没有力气回去找了，所以要回去观雾山庄吃饭。不确定能不能赶上1点餐厅结束营业的时间，试试看吧。我发现我今天早上看错地图了，它这个步道是单程4公里，所以来回是8公里。我早上讲错了。走回1公里处了，在这里看到云海，捡到一个炸掉的松果，再多摘一点，它就会再长出新的树了，所以要放回去，就留在原地。刚刚手摸了那颗松果，现在手上都是雪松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闻过雪松，就是那种雪松松树的香味，好棒哦！走了快8公里。第一次补给，健康吃香蕉，快要走回步道的出口了。即使是果皮，也要自己带回去，要做到无痕山林，所以包起来带走。走出快木巨林步道，现在接回这个蜜月小径。其实走产业道路也可以回到观雾，那这个蜜月小径其实是一个捷径的概念 ，shortcut。走出来喽，要回观雾山庄，往这边走。观雾便利店来买咖啡。山上咖啡还是比较贵的，样子一杯美式100块。啊，我其实有咖啡包，我应该自己来泡的。